现在是通电。然后下一步呢？再点点。然后等一下，有一个3分钟的一个延时。有一个3分钟的延时是吧？3分钟。3分钟延时它是启动吗？对，3分钟延时是可以启动。这个是什么？这是通讯的。通讯的。好。瞧一下啊。需要测试它的那个通讯那个吗？通讯那个应该不用测吧？它现在它主要是不那个。我要看一下，我要看它测试哪个。左边那个是测通讯的，然后国外客户是不需要的。然后现在就是看它的调它的制冷。这个地方通电的话，需要延时3分钟，然后才有机器才会完全启动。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拿那个吹风机吹风扇是加温，然后把那个机器的环境温度加到30度，然后到达它的启动点，然后之后再启动。对，这个是压缩机启动标志，这个是风扇的标志。左边的那个是压缩机的标志，这个是压缩机启动标志。然后右边那个是风扇的标志，说明它已经启动了。有一点点风吹出来。这个时候要运行到10分钟以上才能感受，就是说它会感觉到它制冷是吧？这个是测量，这个是测量什么地方的温度啊？进风温度。进风温度是多少度？进风温度是多少？22.3是吧？然后你再量一下底下那个制冷的那个温度，看看。3.1。23.1。23.1，看得清楚，我已经拍好了。好，就测下面一个。哇，这个地方温度这么低啊，16.4、16.2，那就是已经在制冷了，对吧？对，已经在制冷了。那现在就没有问题了。然后就是关机，电流量一下，运行中的电流表。
这个时间上要等一会儿的，就是说它运行至少要15分钟以上，然后才能就是说它制冷效果才比较明显。然后现在是压缩机已经启动了，然后运行中的电流是1.2，在正常范围内嘛，对吧？那就 OK 咯。然后关机怎么关？关机直接断电就行了。直接断电，然后拔电源吗？对，拔电源就行了。拔一下吧。拔一下，你再上电的时候，它还要再等3分钟。哦。因为有延时，所以就是拔掉电源，重新再上电的时候，还是需要延时3分钟的。好的，那就这样。